姑才是君上，名正言顺的。谁看到姑的污点，谁就得死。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杀光群臣，姑再聘群臣。你疯了！ 我要这一气有何用？你以为我稀罕你的爵位吗？一枝一兰，你什么都有，而我呢？我只要清理。 都是为年来破厮杀。
书发三层君别牵挂，缘来缘去啊。我准备了一份谢礼给你，你是我的恩人，以后没有人的时候就不要再叫我娘娘了。咱们以你我相称。若相识聚，我手不巧，唯独这座娃娃是我从小学到大的，你看他跟你像不像？一定心意不离，不问爱情。恩人，你可曾记得我？每次见您都是那么特别。不丑不丑，你弹得特别的好。我觉得你和这府里的人都不同，只有你给人的感觉是自由自在的，弹琴作画风雅快活，着实让人羡慕。如果我有办法能把你带出去，你愿意跟我走吗？青林，不，我以为你和他们都不一样，没想到你和他们都一样，只是你更让人看不懂。青林，你要相信我，我绝对没有想过要害你。你以为我稀罕你的爵位吗？一直以来，我只要青林，但是到最后，我什么都没有得到。这画中的风景虽美，却不及真实的风景。我也好想去看看。都要活在恐惧中了吧？啊，这那你也得要打得过我才成。好啊，接招吧。黑巫术
血鱼给我。雪剑，快打断他！得以雪剑者，得天下。这一些力量也足以杀死你们全部的人。遣散后院妃子，仅留丑青离一人为妻。高太妃因继王之死疯癫，此生尽足于善泽殿。林万山、左总督因密谋造反，天子命满门抄斩。呵呵呵，连城惯他，他都把我们关大牢里了，他都快快快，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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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那是为了保你们性命。哎，他，哎呀，那牢饭太好吃了，我都吃胖了。是，就是。哎呀，青离还认俺当爹，还是自己闺女。是是是，你请坐，请坐，请请请。来，来，洛兄，请，请。喝酒。绿瑶，我可是把师妹交给你了，你一定得好好对她。那是自然。
来，君上，臣敬君上一杯。请请请，姑有些醉了，要回房歇歇。酒真好吃，慢吃啊。这就走了，君上，您这酒量不行啊。别让经理等得着急。来，洛兄，来来来来来，咱俩喝，咱俩喝啊。今天得多喝几杯啊。看来我们是来晚了啊。嘿，来来来来，四把四把四把，干。来，不错，好久不见。听说你接任了北苍王位，女王陛下。对啊，本来你就配不上我，现在更配不上了。哦，是吗？那你为什么还带着这同性恋？这个呀，戴习惯了，懒得摘。戴季斯啊，我们陛下呀，老喜欢这铃铛了，没事就摸，你看颜色都掉。就是，自从上次一别，你再也没见过我们陛下，吃都动不上你的嘴。来，来，给你倒一杯。没想到他们会办这么简单的婚礼，本以为以义齐王的性格，会全程大喝个半月什么的。那不错。你喜欢这样的婚礼吗？关你什么事儿？现在三地通商，有很多事啊都需要商量，所以我觉得咱们俩以后还是要多见面好。为了两地发展，本王勉强同意。你有想我吗？想吃哪个？不饿。新娘子在哪？那边。那我们一会儿去闹洞房吧。干嘛？我看看新娘子，学学怎么嫁人。你就这么想嫁人？是。好。哎呦，君上到了，君上到了。哎呦，琪琪，慢点慢点慢点，为夫来。哎呀，君上，哎呦，这门还没开呢，您当心撞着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北苍王陛下他们说要来闹洞房。哎呀，都喝成这样了，闹什么洞房啊？叫他们别来了，别来了。对，其他人都不准进，只有姑能进。哎，就来来来，君上。走，灌魏水，灌他，滚！都好久没让我见到娘娘了。人道是为年来破厮杀，引出发簪曾经别
辜负了年华。若想失去，想唱给你，若再相遇，必定心意无力。不问爱情，只愿余生心无语，与你朝朝暮暮相依。今天有没有听话？不要那个，不要那个啊！